生存，还是毁灭？这是一个值得思考的问题。我罪恶的戾气已经善大于天，我的灵魂上背负着最古老的咒诅，杀兄的暴行。哪一种祈祷才适用于我呢？祈求上帝赦免我杀人的重罪吗？不，因为我现在还占有着那些引起我犯罪动机的目的物，我的王冠，我的野心和我的王后。怎么办？只有忏悔，忏悔能救治一切。他正在祈祷，我正好动手，现在就送他上天堂去，我也好报了仇了。不，我要再好好考虑一下。现在他正在祈祷，洗涤他的灵魂。要是在这个时候我结束了他的生命，天国的路就是为他开放着的，这还能算报仇吗？收起我的怒气，找一个更残暴的机会，让他这个邪恶肮脏的灵魂永远坠入地狱。大家好，我是编剧魏瑞。4月20日正值谷雨时节，我诚挚邀请各位来到虹口区长阳路的白马咖啡馆，共同参与这场即兴编剧沙龙。你一定很好奇，何为即兴编剧？我们用即兴创作的方式，以敬畏之心致敬经典，与100年前的人物对话，现场即兴创作，在尊重原著的基础上，由你亲自编剧并演绎角色的命运走向。哈姆雷特是英国剧作家莎士比亚4大悲剧之一，讲的是哈姆雷特王子的叔叔克劳迪斯弑兄娶嫂，篡夺王位。如果你是哈姆雷特，你会怎样做呢？对，复仇。1000个读者有1000个哈姆雷特，快来解锁专属你的王子复仇吧！在这里，让我们一起近距离的感受人物灵魂，瞬间释放创意，让舞台上那些美好的场面变成我们的构思和想象，遇见同好，感受戏剧最本真的魅力。更有青年表演艺术家徐想想带来沪剧经典名段演唱，以及乐师阿文的现场的伴奏，沉浸式互动。最佳表演者还将获得小礼物哦，这是一个惊喜。当经典文本遇见新潮表达，多维时空交汇在白马咖啡馆，我们一同解锁全新可能。4月20日下午2点，谷雨之日，不见不散哦。